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丽丽厨房，我是丽丽。立冬后天气越来越冷了，除了多穿衣服外，有没有想吃点什么来改善一下手脚冰凉的情况呢？每到这个季节，我就会做五黑汤给家人吃，希望大家都暖乎乎的过冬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今天就把这个五黑汤的做法分享给大家吧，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100克黑豆，黑豆我们最好选这种黑皮绿心的，这样的黑豆营养会更加丰富。我们先把坏掉或者是有虫眼的豆子挑选出来不要了，因为这样的豆子非常影响口感，吃到嘴里会发苦。黑豆被誉为豆中之王，是一种营养价值很高的豆类。挑选好的黑豆，我们把它倒入大碗中，倒入适量的清水没过黑豆，把黑豆清洗一下，洗去表面的灰尘，用手轻轻地搓洗几遍就可以。清洗一遍之后，控水捞出，再放入另外一个大碗中，再倒入适量的清水没过黑豆，用手抓拌一下。抓匀后放一旁浸泡4个小时，或者是放冰箱冷冻4个小时，这样更容易煮熟。接着再准备50克黑米，倒入适量的清水没过黑米，把黑米淘洗干净。黑米的营养价值也是非常丰富，含有丰富的花青素。平时呢，我们可以多吃一些黑米，用手轻轻的抓洗几下。因为我的这个黑米放的时间比较久，会有一些米虫，所以需要给它多清洗几遍。清洗一遍之后，把淘米水倒出来，淘米水不要扔了，可以用来浇花。再倒入适量的清水没过黑米，再给它淘洗几遍，直到把淘洗的水变得清澈为止。洗净后，再倒入适量的清水没过黑米，把黑米浸泡1个小时。接着再准备30克黑芝麻，再倒入适量的清水没过黑芝麻，把黑芝麻简单的清洗一下，洗去表面的灰尘，用手轻轻的抓洗几下就可以。清洗一遍之后，倒入漏勺中控干水分，再把它倒入盘中备用。接着准备10克的桑葚干，桑葚干营养非常丰富，含有丰富的花青素。桑葚干我们就不用清洗了，因为桑葚干表面含有丰富的花青素，如果我们清洗的话，这些花青素就会被洗掉，这样反而会破坏掉桑葚干的营养成分。桑葚干的价格比较贵，我们不需要太多，10克左右就可以。接着再准备5克左右的黑枸杞，黑枸杞的营养价值也是非常丰富的，黑枸杞也含有丰富的花青素，我们同样不需要给它清洗。如果一清洗的话，这些花青素就会流失掉，那就会造成黑枸杞的营养流失。黑枸杞的价格也比较贵，我们不需要太多，只需要5克左右就可以。现在我们的五黑食材就准备好了，先给它放一旁备用。接着再准备10克左右的红枣，淋少许清水把红枣打湿，再加少食盐，加少面粉，用手抓拌均匀，让每一个红枣都能裹上一层面粉。因为红枣表面有许多的褶皱，里面都是藏污纳垢的好地方，直接用清水洗是洗不干净的。这里加食盐呢，食盐能让红枣褶皱里面的脏东西自己跑出来。加面粉呢，面粉又有很强的吸附性，能吸附掉红枣表面的杂质和灰尘。抓拌至感觉有一点粘手，再倒入适量的清水没过红枣，把红枣清洗干净，把表面的面粉清洗掉。清洗一遍之后控水捞出，再放入另外一盆清水中，给它多清洗几遍，直到把清洗的水变得清澈为止。洗净后控水捞出，把它放入盘中，再取出一把剪刀，把红枣剪成小块，把枣核去掉。红枣的营养价值也是非常高的，秋冬季节呢，女性朋友要多吃一些红枣，对我们的身体是很有好处的。红枣处理好以后，给它放一旁备用。现在我们的黑豆也泡得差不多了，我们取出来看一下，我这个是放冰箱冷冻了4小时的黑豆，已经被冻硬了。
然后用手给它敲一下，或者是放常温下晾4-5分钟，然后直接倒入烧锅中就可以。再把黑米和黑芝麻倒进来，再加入黑枸杞、桑葚干，把红枣全部倒进来，再根据家里人的数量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没过所有食材。我这里一共加了1200毫升，用勺子搅拌搅拌，搅匀后盖上盖子，开大火烧开，烧开后转中小火炖40分钟。趁这个时间呢，准备2个洗净后的紫薯。紫薯的营养价值也是非常丰富，含有丰富的花青素。平时我们也可以多吃一些紫薯，用刀把紫薯的两头去掉，再用削皮刀把紫薯皮削掉。去皮后把紫薯切成薄片，切得越薄越好，这样更容易蒸熟。切好之后把它放入盘中，冷水上锅蒸，盖上盖子，大火蒸15分钟。时间到，我们打开盖子看看，戳一根筷子下去，如果能够很轻松就能戳穿的话，说明就已经蒸熟了。再把它取出来，倒入大碗中，加入30克白糖，喜欢吃甜的可以多放一些，再用压泥器给它压成紫薯泥，尽量多压一会儿，压得越细腻越好。最后压成这样细腻的紫薯泥就可以。再加入200克糯米粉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搅拌成这种面絮状，再下手揉成光滑的面团。在揉的过程中，如果觉得太干，就再加一点清水；如果觉得太稀，就再加一点糯米粉。最后揉成这样一个软硬适中的光滑面团就可以。再戴上一次性的手套，就一小把面团，大约是20克左右，用手捏一捏，把它捏得紧实一些，再放到手心给它搓圆，最后搓成和鸡蛋黄一样大小的小圆球，像这样子就可以。再把它放入盘中，剩下的用同样的方法给它搓成小圆球，全部搓好后放一旁备用。锅中水提前烧开，把紫薯丸子放入锅中，开大火煮，用勺子搅拌一下，防止粘连在一起，大概需要煮3到5分钟左右。煮至紫薯丸子全部漂浮起来，再加入小半碗凉水进行点水，继续用铲子搅拌，再次开大火烧开。烧开后，说明我们的紫薯丸子就已经煮熟了，再用漏勺控水捞出，迅速放入凉水中过凉，这样紫薯丸子吃起来会更加的劲道。过凉后，再用漏勺控水捞出，放入盘中备用。现在我们的黑豆也煮得差不多了，我们打开盖子看看，用勺子搅拌一下。现在黑豆和黑米煮熟了，接着我们再把紫薯丸子倒入锅中，用勺子搅拌一下，搅匀后盖上盖子，再煮5分钟，把紫薯丸子煮至入味。5分钟后我们打开盖子看看，用勺子搅拌搅拌，看一下现在的紫薯丸子已经完全入味了，像这样子就可以出锅了。再把它盛出来，装入大碗中。像这样非常好吃的五黑丸子汤就做好了，别看它黑黢黢的，营养可是非常的丰富啊！加了黑豆、黑米、黑芝麻、黑枸杞、桑葚干、红枣和紫薯丸子都是非常有营养的食材。这样做的五黑汤，汤汁带着微甜，特别好喝。加上紫薯糯米丸子，软糯香甜的口感，早上起来吃上这么一碗，全身暖洋洋的，很舒服，还特别顶饿。这道五黑汤呢，非常推荐大家试一试，连续吃上几天会有惊喜哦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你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请你给我点个赞吧，或者是订阅我的频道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是丽丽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，咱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